王者的中，让我们一起来看世界。大家好，我是彭巨。今天开始，我们先来关心到前总统马英九在接受外国媒体访问的时候呢，竟然脱口说出说，在两岸关系的部分，必须要相信这个大陆的国家主席习近平。不过对此，这个国民党的总统候选人怎么接球呢？侯友宜是这样说的，在这部分，他的意见跟前总统马英九似乎不太相同。国民党立委小鸡，亲民党主席宋楚瑜说是为了捍卫两岸和平。一众跟我一起宣誓，我们要保两岸的和平，好不好？好。只是自己曾在24年前成为弃保受害者，如今蓝又喊出投柯文哲会变成空气。季先前合体侯友宜，宋楚瑜再喊话顾全大局。这一次是大是大非，我跟侯友宜去建议的事情，他都有听进去。所以我才跟钟义仲说，等等，你去跟他一起扫街去 ，OK。宋楚瑜主席在前段时间在李彦秀的造势场合，公开站出来给我满满的祝福，一定会让他心想事成，高票当选，然后完成他多年还想做的事情。要连宋楚瑜的愿望一并完成，就算被柯文哲说是情勒，在这最后时刻，侯友宜仍要邀他一起上车。国民党要结合在野最大的力量，蓝白大家连结支持侯康沛，不要保送赖清德。不愿保送赖清德，自诩要当和平守护者，但前总统马英九却在接受外媒专访时称，两岸关系上必须相信习近平说的。马前总统这一番想法跟我们有些不同。我从以前到现在都是主张3D战略，我对大陆的地图从来没有存在不切实际的想法。坚守台湾的民主自由制度，反对一国两制，主张3D战略缺一不可。毕竟在两岸议题上，蓝营不能再失分。TVBS 李明辉高雄报道。不过蓝白到底合不合呢？尤其在新北市还有在台中的选区当中，都喊出了蓝白合示范区。但是呢，似乎包括侯友宜的说法、国民党的说法以及柯文哲的说法，似乎呢双方还是想要合起来非常的困难。而在今天，柯文哲也到了宜兰跟新北，继续他的车队扫街行程。谢谢大家的帮忙，真的要不是靠大家，我们这种没有资源的早就挂掉了。粉丝涌上前摇旗呐喊给鼓励，民众党总统候选人柯文哲回新北踩进侯友宜本命区辅选小鸡，和侯友宜竞选车辆相会，立委候选人李友宜转过头喊加油，毕竟立委这局需要蓝营相挺。先前也才找过前高雄市长韩国瑜合体，新北之余，台中也被视为蓝白合示范区。今天要在这里跟你推荐罗廷伟，他是一个有经验、有冲力的年轻人。先前柯文哲才帮台中蓝营小鸡录影推荐，而蔡壁如的看板上大大五个字柯文哲推荐，也包含台中各选区蓝营立委喊话把国会还给你。看来台中蓝白合范围逐渐扩大，就传出国民党开放新北台中，只要在不喊总统支持柯文哲前提下，就不算踩到红线。但国民党就说党员行为规范蓝白破局前后从没变更过。应该可以帮忙就帮忙了，啊，其实这也是一样嘛，这个叫市场的实力原则嘛，就是说，对国民党的小鸡们来讲，他要找比较强的母鸡来帮他嘛，啊，所以这也是一个事实的真相，说谁是比较强的母鸡嘛。意思是最强母鸡不言可喻，只是八号自家立委候选人蔡壁如才手拿3号挺侯康麦克风现身侯友宜在台中的造势活动。TVBS 新闻刘俊阳、佩瑜新北场报道。而大家都喊出了决战中台湾，尤其台中向来被视为是摇摆州，而当然呢，赖清德也不会放过台中这个地方哦，他也到这边来车扫拜票，大比爱心跟民众握手。不过可能是因为车队实在拉太长了，也让很多的用路人狂按喇叭。动算是喊得再大声也盖不住。
感谢哦，感谢。赖清德车扫台中到南屯区，就在市政路上车来车往十字路口，两个转角的十字路口都被管制，在他到之前就开始。偏偏赖清德表定11:20到，结果直到11:47才抵达，或许真的也是行程太多。送上爱心，还有民众拿好彩头，赖清德连跑台中5个选区。看出来和民众握手来者不拒，就是因为台中摇摆州，谁能拿下格外重要。整个造势晚会对中台湾进一步的号召，父老乡亲礼拜六一定要出来投票，不仅仅总统副总统要高票当选，立委一定要过半。但这区也被形容赖清德主要对手不是侯友宜，而是台中市长卢秀燕。被问到卢秀燕喊选后不接阁揆不入阁，赖清德开酸，是不是选前在分赃？我相信国人从蓝白河当中应该会看得很清楚啊。那我要特别强调，这场选举除了关系到每一个城市的发展以外，更关系到台湾未来的前途以及印太的和平稳定。政党选战攻防，候选人勤跑选区。TVBS 选吴坤彦、李子和台中采访报道。而选战倒数时刻，外国媒体也特别聚焦2024的台湾总统大选，因为对全球的局势带来了，对他们来说都是有非常具有重大的影响，而且也会牵动整个情势的发展。我们先来看到外国媒体是怎么样来看到台湾的总统大选呢？尤其我们先来看到日经亚洲，他们特别聚焦在年轻人的部分，他们说20岁到39岁，如果以这个选票来说，至少呢就有超过600万人，占合格选民将近30%多，而且呢，这个比例是高于60岁的选民，等于说这个年纪，而且这600万张票到底要投给谁，在整个选战当中伴有绝对性的影响。但是这群年纪的人到底关心什么呢？或许大家在之前呢讨论非常多的就是两岸议题，但是呢，他们也点出国内的议题恐怕也更为重要，包括薪资、通膨、平等，还有能源安全，甚至是社会正义，都是这群20岁到39岁的年轻人非常注重的。那我们再来看到，其实像是美国的全国公共电台就说，其实他们特别聚焦的是台湾人这三个字在世代上的这个意义变化。美国的国家广播公司也说，其实以现在这个不同年龄层来说，对于中国的看法基本上是明显有分歧的情况。那英国的经济学人就说了，对中国来说，其实台湾的选举结果不管是谁当选都是近在眼前的危机，而且呢，他可能也透过这一次的选举结果还有过程都看清政治能不能用来解决台湾问题。至于西班牙的世界报也说了，这个全球都是在讨论地缘政治的状况之下，秩序非常关键，而且中国的影子非常长也非常真实，包括在海陆空军事的部分，还有在网路也都是加大施压。所以说全球其实不同的媒体也都在关心到台湾的总统大选，但是我们要来看到在这个时间点呢，中美军方也在华盛顿的五角大厦举办了来自自从2022年停办以来第一次的正式会谈。那当然美方的态度是重申一个中国原则，而大陆则强调在台湾问题上是不会有任何的妥协。在五角大厦举办第17次国防部工作会晤，这也是暌违2年多来同层级的官员再次对话。中方表示，美方应正视中方关切，多做有利于两军关系发展的事。中方强调，在台湾问题上绝不会丝毫妥协退让。中美关系以台海问题最为敏感，尤其台湾总统大选在即，美国多次呼吁对岸别介选，中方则一贯回应别插手家务事。驻美代表于大磊拜会美国众议院议长强生时，强生没谈台湾大选，而是重申美国会协助捍卫台湾，吓阻中共军事挑衅。所以有谈到任何关于台湾选举的？就是祝福台湾选举一切顺利。那您有没有邀请他去台湾访问？没有谈到这个问题。台湾大选结果牵动两岸关系变化，外媒高度关注。
英国《泰晤士报》报道，北京试图以空飘气球、网络假讯息等空战手段借选，并恫吓台湾人民要在战争与和平之间抉择，意图动摇民进党支持基础。美方就强调两军沟通重要性，防止竞争变为冲突，又重申一个中国的承诺。日本前首相麻生太郎则在一场演讲中表示，台湾如果发生战争，日本将在台海战斗。大陆驻日本使馆发言人回应，日本政客妄议中国内政，甚至鼓吹插手干预，中方对此强烈不满，坚决反对。 TVBS 新闻综合报道。在很多的外国媒体眼里，台湾的选举就很像蝴蝶效应一样，很有可能在全世界就造成非常大的波澜。尤其如果台海掀开战火的话，彭博士就说了，全球的经济都会有非常大的损失，至少上看了10兆美元。我们先来看到他们假定的两个情境。第一个呢，就是中国大陆真的对台湾开战，势必也会让整个美国卷入了这场区域的战争当中。第二个剧本，他们采用的是封锁的剧本，意思呢就是把台湾包围起来，断绝台湾跟国外或是其他国家的一个经贸关系。那以这样子的两种情境来看的话，到底对台湾还有对全球的经济会造成什么样的影响呢？他们考量四个点哦。第一个就是，当然台湾我们知道我们半导体非常的强，还有整个区域的航运会受到影响，甚至贸易制裁、关税以及金融市场这些风险来做判别的话，第一年的 GDP 呢，台湾当然是重伤最惨的，损失了40个百分点。另外在中国大陆哦，也损失了16.7%，美国连带受到影响6.7%的下滑，而全球整体来说至少也会下滑10个百分点。如果我们来看到第一年 GDP 受到这样的影响的话，已经超越了不论我们之前说的新冠疫情或是俄乌战争对于全球的影响。再来我们来看到，其实在过去的一年当中哦，中国大陆国家主席习近平也是频频的拉党结派，尤其在美中对抗的状况之下呢，尽量多拉一点自己的同盟国。在2023年的时候，他跟17个国家或是地区升级外交关系，这个数字也是破纪录的。而且呢，这个套路跟之前一带一路其实非常的类似哦，专门锁定一些发展中的国家给予援助或是贸易投资，企图呢希望可以拉拢全球南方，重塑以美国为首的世界秩序。因为以现在来说，大部分其实的国家还是以美国的意见为依据，但现在中国大陆希望可以多多拉拢盟友，而且改变目前这样的情况。而专家也说了，这些国家大部分都在哪里呢？是中国大陆跟西方的竞争区域，一旦跟中国的外交关系升级，就会被绑在中国阵营。等于说在这个站在中国大陆这边的国家比较多的状况之下，跟美国谈判还有跟美国对抗，似乎在整个声势上还有盟友的数量上都会比较有利。不过我们要来看到，说到两岸关系哦，当然就是过去总统大选还有任何选举当中都是会拿来讨论的议题。但我们来看到德国出身外国媒体专访了前总统马英九，当中就问到这一题了。他说，你认为可以信任习近平吗？我们的前总统马英九是怎么回答的？他说，如果就两岸关系而言，你必须要相信他。他到底是怎么说这句话的？我们一起来看到这则报道。马英九加油，国民党胜利。前总统马英九陪同扫街，蓝营小鸡士气高昂，但他接受德国之声专访时，谈话却引起争议。外媒询问对于大陆空飘气球飞越台湾的看法，马前总统认为赖清德主张台独是主因，因为大陆担心他这样的人，而他也建议如果气球距离台湾太近，国防部应该要击落他。马英九加油。专访释出，就连蓝营都有杂音。马前总统被问到大陆国家主席习近平是否如拜登所形容是一位独裁者时，他认为回答前要先定义，而且这个词在两岸关系中并不重要，因为创造可以和平相处、无需使用武力的局面，比任何其他言论还要重要。对手趁机抢搭顺风车，相信习近平，相信自己比较安全吗？马英九说，两岸关系要相信习近平。对，当然不可信啊，当然不可信。这个侯兆佩呢，就是马英九的马前卒，难怪柯文哲主席会说，
侯友宜是中共的支持者。至于能否相信习近平，他的答案是两岸关系而言，你必须相信他。德国之声记者追问习近平的新年谈话，提到统一是历史的必然，为何这样还可以相信？马英九则回应，对岸也很清楚，统一不可能一蹴可及，需要花很多年的时间，而且必须得到人民同意。是要相信习近平。谢谢啊。所以马英九的讲法也不代表侯友宜的讲法，侯友宜的讲法就未来要以侯友宜的讲法为准啊。敏感问题，马英九的回答，蓝绿白都不买单。TVBS 新闻花正森、李宗泽新北采访报道。2024年，大家都会希望是一个顺顺利利、平平安安的一年。不过呢，政治风险咨询公司欧亚集团就点名了，其实现在在2024年当中有非常多的全球风险，当中排第一名的就是美选结果。他说第二名将会是以色列跟哈马斯的战争，只是哦，他们认为说2024年恐怕对以哈冲突来说还会有机会再度扩大。而第三名他点名的是乌克兰，认为说他们在国内2024年有机会陷入分裂的风险。不过他还是把美选的结果排在第一名哦，他甚至点名说2024年的美国总统大选会让民主面对150年来从未经历过的考验。为什么要点名150年来这个时间点呢？指的就是内战。甚至哦，他说其实这一次在美选的状况之下很像抛硬币哦，基本上对整个社会结构还有政治机构，甚至他们的国际地位都有可能造成风险。甚至他是这样形容美国，他说是一个过度的分裂，甚至呢在很多功能都失调的已开发先进国家。那我们来看到，如果这两个人选上或是败选，有可能出现什么样的情境吗？我们先来看到，如果川普败选的话呢，就很有可能指控这个拜登本身这次的选举就是一个诈欺行为，甚至呢有可能煽动广泛的恐吓活动。虽然说跟上一次可能会有鼓吹暴力啦、叛乱的行为不会到这么夸张、这么严重，但是呢更要担心的是，他的如果真的选上的话，第二个任期恐怕会把政府武器化，用来追击一些竞争对手，也用来镇压异议人士。那如果在今天拜登败选的话，民主党就会拒绝，有机会有可能哦拒绝确认川普胜利，因为他们还是认为说本身川普还是一个叛乱分子，甚至呢是非法上任。而且如果以这样子的状况来说，川普入狱的话，第二任期就会面临前所未有的政治危机，这是对拜登如果胜选而言是有这样子的情况。再来我们来看到，其实以现在的状况来说的话，美国恐怕在国安层级上也有个大风险。是什么呢？就是美国的国防部长他去动了手术，是射护腺手术，但是美国总统拜登竟然毫不知情。现年70岁的美国国防部长奥斯汀从元旦开始秘密住院，但既然住院开刀一事从上到下统统不知情，就连他的副手副防长希克斯都被蒙在鼓里。His prostate cancer was detected early, and his prognosis is excellent. 奥斯汀在去年12月初例行检查时发现罹癌，随后顺利进行微创手术并回家疗养，但在12月22号却出现恶心、腹部剧烈疼痛等并发症，经过诊断为尿道感染，在元旦送往华特里德国家军事医学中心 ICU 加护病房。隔天副手在不知情状况下接任，直到4号，希克斯、国安顾问苏利文和美国总统拜登才知道他在哪住院。奥斯汀则在6号发出声明。I recognize I could have done a better job ensuring the public was appropriately informed. I commit to doing better. 只是他保密到家的程度，不止备受两党议员猛力抨击，五角大厦召开记者会时也遭到媒体呛爆。Was he going to tell the president about his cancer? Was he not going to tell the president? Why did he withhold that? Clearly, you didn't know. Did the chief of staff know?虽然国安会发言人科比转达拜登的指令说没有打算开除他，但这时川普就跳出来呼吁要炒了奥斯汀，同时继续炮轰拜登，还自捧他执政时根本就不会发生乌俄战争和以巴冲突。We didn't have China talking every day about going into Taiwan.
跟台湾一样，美国今年十一月将举行总统大选。尽管川普在共和党内民调依旧领先，但党内强敌海利正紧追在后，在新罕布夏州只落后七个百分点，步步进逼川普的票仓。TVB 新闻综合报道。刚刚我们提到，如果以风险来看的话呢，中东情势或是以哈冲突很有可能呢会接下来多点开花，这件事也让大家非常的担心，尤其在红海上的局势似乎也是越来的越紧绷哦。根据路透社报道，英国海事贸易行动办公室就点名说了，在也门的荷台达港以西大概是50海里的地方发生有事故的通报，还有英国海事安全业者也说了，这个也门摩卡市西南方有2艘商船通报有发现一些可疑的活动，甚至呢他们还目击到了照明弹跟飞弹的痕迹，而且呢飞弹跟无人机的踪遗机也被发现了，甚至呢，其实目前推测的话，这两件是不一样的一个通报事件哦。甚至在当时这个区域活动的商船就有50多艘，所以更让大家担心说，红海的局势会不会受到也门叛军的影响呢？当然，其实以现在美国跟英国也联手起来，希望可以维持整个红海上，尤其这条这么重要的航线上的一个安全与稳定。美国的国防官员就说了，在1月9号的时候呢，美国的海军是击落了24架无人机还有飞弹，当中他们也认定这是最大规模的青年叛军运动的袭击之一，当中有3艘的驱逐舰参与这一次的状况，而且呢还好是无人伤亡。另外 ABC 也报道说，英国海事贸易的行动办公室还有也跟这个美英军队共同合作击落了包括18架的无人机，还有2艘的反舰巡弋飞弹以及1枚的反舰弹道飞弹。目前看起来的话，其实红海的局势恐怕还是相当的严峻，而且很有可能在向上升温。再让我们来看到了，说到这个以哈冲突，当然呢让全球弥漫了一股反犹太的情节。而在星期二的时候，有36名的犹太学生呢，他们刻意乔装成观光客，闯进了联合国总部，举标语示威，要呼吁以巴停火。联合国安理会突然闯入36名乔装成观光客的示威人士，唱着犹太的祝祷歌，高举标语要拜登总统呼吁以巴停火。他们还闯入联合国的大会会场，马上就遭到警卫驱离。不过他们都是犹太学生，跟巴勒斯坦一样高喊和平。只是外头的纽约市区快被挺巴示威瘫痪，示威者跑到荷兰隧道跟3座桥梁入口阻碍交通，警方至少逮捕325人。然而这些示威根本就阻止不了以色列继续往南加萨推进，在一连串空袭之后，地面部队深入甘尤尼斯，加萨的罹难人数已经超过2.3万。But the daily toll on civilians in Gaza, particularly on children, is far too high.We want this war to end as soon as possible. 近来第四度访问以色列的美国国务卿布林肯还替中东国家传话，若以色列想要获得中东国家的支持，就得让巴勒斯坦独立建国。The Saudi Arabia still has a clear interest in normalizing relations with Israel, but there are major conditions attached to that, including the end of the Israel's military campaign in Gaza and also concrete steps to establishing a Palestinian state. 虽然美国还是没有支持以巴停火，不过在各界的施压之下，以色列总算同意让联合国派员进入北加萨，实地评估如何让加萨人重返家园。就先这么报道。让加萨能重返家园，但人类有没有机会重返月球呢？目前看起来至少还要再等等哦，因为这是美国 NASA 的计划，他们的阿提米斯三号载人登月任务呢，原本要在2025年，也就是明年来进行，但是目前看起来很多的条件、很多的设施还有很多的器具都还没有具备，所以往后延到什么时候？至少要到2026年的9月份才有机会来正式成型。但当中的关键是什么呢？因为这一次哦，任务他们是采用了 SpaceX 的星舰，但是呢这个星舰的开发还没有成熟，而且呢这个庞大火箭搭载的太空船系统要把太空人从月球轨道运送到月球南极，但是呢在2023年的时候两次试飞都失败
都是爆炸告终，也让这一次的登月计划的进度是不断的在往后延哦。而且当中还有非常多的问题，包括你能不能安全的抵达到地球的轨道，还有提供足够的推进燃料，因为根据预估，要上到月球当中至少要十次的中途加油，所以在种种条件都还没有具备的话，其实要登月任务恐怕还必须要再等等。而美国近50年来首度发射登月火箭，但没有想到就在几个小时之后呢就宣告失败，推断原因就是这个燃料严重流失，也让 NASA 推迟了整个登月计划的进度。 Six, five, 火神号火箭8号顺利发射，让游隼号登陆器踏上太空。美国暌违半世纪，预计要在2月23号登上月球，没想到提前宣告失败。Safety is our top priority. So what I want to tell you is we are adjusting our schedule. 游隼号的厂商，也就是太空机器人公司 Astrobotic， 在 X 平台上说明指出，主要是推进剂严重流失，预估只剩下40小时的燃料可以飞行，还是会完成它的飞行，但登月计划只能确定延后。Artemis 2 for September of 2025 and September of 2026 for Artemis 3.Which will send humans for the first time to the lunar south pole. 尽管计划被打乱，但目前只有苏联跟美国成功登陆月球。第一个是1966年登月的苏联，再来是1969年的美国阿波罗号。美国是唯一把人类送上月球的国家，但现在越来越多的国家积极部署太空。2024년은대한민국우주항공의새로운역사를만들어가는한해가될것입니다앞으로신설되는우주항공청을통해국민과함께꿈과희망을키워나가南韩国会9日召开全体会议，通过成立宇宙航空厅，最少将于今年5月或6月成立。预计部门将有300人，耗资7000亿韩元。可以看出韩国希望跃升太空大国的野心。体育选综不到。而在美国呢，这个星期则是受到了强烈的冬季风暴影响，在西北部带来了暴雪，另外在东岸也是狂风暴雨。强烈冬季风暴席卷美国东半部，超过4000万人面临严重威胁。周二，全美12个州约81万户停电，最多在纽约州和宾州、纽泽西州次之。周末风雪更将冰封美国中西部和东北部。The coldest, date of the caucus in history was 16 degrees for a high temperature, and this will definitely be the coldest day concurrent of the Iowa caucus that we've seen dating back to 1972.位于美国中西部的爱荷华州，15号就要举行共和党总统提名第一场初选，但当天天气预报高温仅华氏一度，相当摄氏-17度，恐创52年来最低温纪录。If you are in Iowa, you shouldn't be afraid of the cold. Okay, you're used to it. Yes, yes.暴风夹带雨雪，也让纽约市急撤占据布鲁克林前机场的近2000名无证移民，就怕时速上百公里的强风大雨威胁机场内帐篷营地的安全，连忙用巴士把移民送往附近高中避难。Is everyone okay? 这波风暴也在美国南部引发龙卷风，吹翻佛罗里达州民宅、露营车，佛州67个郡、49个进入紧急状态。龙卷风也在北卡罗来纳州造成1死2重伤。美国东北则迎来大规模洪水，部分地区一个晚上就降下100毫米的雨。I urge all residents to use extreme caution. 纽泽西州全境进入紧急状态，救难队全员待命。气候变迁下，极端气候全球发威。根据欧盟气候监测机构哥白尼气候变迁服务，去年2023是地球有记录以来最热的一年，可能是过去10万年来世界最热的一年。2023 has been by a large margin the warmest year in our record that goes back to the 1940s. In practice, all human activities never had to cope with a climate this warm.This calls for a fundamental rethink of the way in which we assess our environmental risk.
专家直言，当我们经历前所未有的极端气候，过去的历史恐怕很难成为参考。去年自六月起，每个月跟往年同期相比都是史上最热。与1850到1900年工业化前时期相比，2023年均温高出摄氏1.48度，勉强在2015年巴黎协议订定的摄氏1.5度内。但2023也首次出现有两天世界均温高出摄氏2度，也是第一次一年365天每天都比工业化前至少高出1度。Largely induced by the combustion of fossil fuel has altered such a balance and consequently has increased the temperature of the planet. Unless we manage to rapidly stabilize the concentration of greenhouse gases in the atmosphere, we can't expect different result.气候变迁专家强调，这破纪录的一年凸显我们必须采取极度紧急行动来减少碳排放。尽管政府和企业不断订定气候目标，但二氧化碳排放量仍居高不下。2023年，全球因燃烧煤炭、石油和天然气产生的碳排再创新高，大气中二氧化碳浓度更上升到419 ppm 的最高水准纪录。除了人为气候变迁，圣婴现象也推升2023年气温。So El Niño certainly contributed to it, and possibly other sources of variability. So it's not just climate change, but it would be impossible to explain this peak in global mean temperature without climate change. 圣婴现象导致东太平洋海水表面升温，造成全球气温升高。不过科学家不确定的是，2023年的极端高温是否是全球暖化加速的征兆。不过有一点可以确定的是，气候变迁从高温野火到暴风洪水带来的经济损失不断升高。根据美国国家海洋暨大气总署，2023美国28起惊损超过10亿美元的气候灾害，包括夏威夷野火、加州洪水、南部干旱等，一共造成近930亿美元，相当台币2兆9000亿的巨额损失。体育新闻综合报道。全球天气乱了套，但是在厄瓜多也一样。不过我们说的不是天气，而是他们的社会氛围，还有整个情势治安哦。因为现在哦，总统宣布了60天的紧急状态。为什么呢？因为最危险的毒枭马西亚是在上个星期成功的越狱，也让很多的周边黑帮人士也纷纷响应，不仅绑架了7名的元警，在星期二的时候，甚至明目张胆闯进了电视台挟持员工，整个过程也全部的意外直播出去，在半个小时之后，军警攻坚才成功的化解危机。南美厄瓜多电视台摄影棚突然出现一批蒙面黑衣人，看似随音乐摇摆，但越看越不对。电视台员工全部蹲在地上，黑衣人手里还拿着武器对员工施暴，这真的是放送事故。原来厄瓜多第二大城瓜亚基尔市一间电视台周二遭到武装分子闯入，过程全被直播 live 出去，还爆发枪战。半小时后，特种部队赶到攻坚。上一秒还逞凶斗狠的黑衣人立刻鸟兽散。随后，警方逮捕13名嫌犯，但这只是厄瓜多真人版 GTA 的一条支线任务。还有民众拍下歹徒光天化日之下引爆一辆巡逻警车，还传出7名元警遭到绑架，全国陷入混乱，都是因为那个男人。他是全国最危险的毒枭首脑马西亚士，遭到判刑34年，去年才移监全国最森严的监狱，没有想到他上周竟然成功越狱，连带多座监狱暴动，黑帮纷纷揭竿起义。No vamos a negociar con terroristas.Ni descansaremos hasta devolverle la paz a todos los ecuatorianos. 厄瓜多总统宣布全国进入60天的紧急状态，每晚实施宵禁，动员军警稳住局势。Por supuesto, por supuesto. No solo está asustada, está aterrorizada la gente. Sí, veo bastante nerviosismo. La ciudad, al menos este sector de las Naciones Unidas, está muy, muy caótico. 只是这已是马西亚是第二度越狱成功，厄瓜多政府对黑帮束手无策。TVBS 报道。
打贪目前还是中国大陆的主旋律哦，而且中国大陆的央视也推出了连12集的反贪腐大片。最新的内容呢，是描述了大陆的前男足总教练，他叫做李铁，如何呢买通了体育总局还有足协的官员，成功的拿下他中国男足总教练大卫的秘辛。而且你可能会很好奇说，既然他是买通这些位置，拿到了男足总教练的头衔，他怎么样带领这个队伍呢？后来也发现说，当中球队神奇的8连胜，最后一场砸了多少钱呢？答案是台币6000多万，刻意的买通球员来踢假球。中国男足近年成绩兵败如山倒，打假球丑闻频传。大陆官方从2022年起开始追查，发现体坛的贪腐现象已经烂到骨子里。前中国男足总教练李铁早年从球员退役后，2015年8月加盟河北华夏幸福俱乐部，首次担任主教练。当时李铁一上任，球团就要求他收买对手。对我做球员的时候，最憎恨的就是踢假球的人。但是呢，因为我知道这些可能会能帮助我们球队，增加几率。李铁上任后，赛季最后8场打出神奇的8连胜，结果事后调查发现，是球团砸下1400多万人民币，折合新台币6000多万，跟对手的总教练和球员套好招。首次成为球队总教练，就靠打假球获得空前成功。2017年，他被武汉卓尔俱乐部挖角担任总教练，竟主动向球团建议打假球。在金钱运作下，2018年10月，武汉卓尔队提前晋级成功。原本该监管的中国足协也有多名高层被球团收买，甚至利用职权保送作弊的球队赢得赛事。2019年8月，中国足协要筹组男足国家选拔队时，李铁再度出手。因为我太想成为国家队的主教练了，所以呢就想了很多办法，找了很多人去请托。李铁2022年11月遭立案调查，2023年5月被移送侦办，其他包括国家体育总局、中国足协的贪腐官员也一个都逃不掉。 TVB 新闻综合报道。在疫情结束之后，各国的空中运能基本上都逐渐的在恢复当中，但是人力还是一个非常大的问题。我们先要来看到是中国大陆的国产大飞机 C919 哦，继之前的上海飞成都的航线之后，现在再加一条新航线，就是从上海飞到了北京大兴机场。首日投入了这条航线的满座率就超过了85%。另外呢，就要来看到国泰航空了。国泰航空也是知名的航空公司哦，但是现在也出现了机师人力明显不足的原因。如果大家之前有印象的话，他们因为一次就砍了非常多的班次，让很多的乘客行程大乱。而现在工会也跳出来说，就是因为当中的人力不足，在疫情砍的状况之下，迟迟这个人力没有恢复的状况，所以公司也发声明，坦诚是低估了包括耶诞还有新年旺季所需要的运能还有待命的机师数量。而航空业现在非常希望可以力拼复苏，大陆统计在去年的民航业还是亏损了人民币将近300亿元。大陆国产大飞机 C919 出现在北京大兴国际机场的停机坪，这回不是试飞行程，而是真的负责载客任务。 C919 周二正式开通上海飞北京的商业航班。我是没有特别选到了，但是上飞机以后发现是919，那个上来就感觉挺宽的，好好感受一下。看到那个飞机列表里有这个，然后我特意选的。对，因为这是咱们国产大飞机，所以特别激动。京沪航线是大陆境内最繁忙的商务航线，而中国东方航空平均每天在京沪航线上的航班量就有57班左右。C919投入不只是提升运力，更增加飞机的曝光度和飞行时数。今天 C919从上海虹桥到北京大兴机场的航班，有130多名旅客乘机，客座率超过85%。
目前东航已经有四架 C919， 截至到去年底，机队已经累计执行商业航班655班，载客8.2万人次。后续呢，也将根据飞机引进的计划来逐步的开通新的航点和新的航线，也希望广大旅客呢能够更多的选择东航的4919飞机。从上海飞成都，再增加上海飞北京 ，C919 拓增航线，正好也是赶上大陆民航急于复苏之际。统计2023年整年度，大陆民航完成旅客运输达6.2亿人次，同比增长近1.5倍，恢复到疫情前的90%。飞机日利用率8.1小时，同比提高了3.8小时。正班客座率77.9%，总的来看，行业运输生产呈现恢复稳健。虽然各项指标显示大陆民航业正在复苏中，但根据大陆媒体第一财经报道，去年大陆民航业还是亏损了近人民币300亿，而疫情重创的3年已经让行业亏损近人民币4000亿，2022年最严重亏了超过2000亿。目前国际航线恢复还是太慢，航班只有疫情前的60%左右，大陆民航业扭亏为盈成了当务之急。而香港的航空龙头国泰航空，即便去年上半年就亏损止血，大赚了近43亿港币，但最近这半个月左右却陷入减班危机。咁只系由一班团队咧去马来西亚咧，我哋个团队嗰个出发日期同回程日期咧，系要被逼系褪早咗一日。旅行社抱怨，自家公司至少已经有7个出发到日本或东南亚的团受到影响，而周三国泰航空又有12个航班取消，取消航班最严重的是上周日一天砍27个航班。如果是一个叫做是经商的旅客，他自己要去内地做生意，因为你突然之间取消了航班，他谈不成这生意，而有个很大的损失，这个负面的印象呢就永远都记住。国泰航空无故取消航班也引起了港府重视，要求为此事提交报告。国泰航空周二才赶紧发声明，承认是低估了耶诞新年旺季所需的待命机师数量，导致如今局面。Morale is very low. We're short of staff. This is the problem. There are still hundreds of pilots, Hong Kong pilots, who were let go by Cathay, who left because of the reduced terms and conditions. They remain available to come back and work. But obviously, they're not going to do that under the current conditions, which includes a contract which can be varied at Cathay's discretion.尽管国泰航空承诺会做出改善，确保春节航班，不过业界人士认为，国泰航空短期运力只能维持70%，要在今年内恢复到100%有难度。TVBS 新闻综合报道。小狗这么可爱，为什么要吃它呢？根据现在的这个民情调查，在南韩虽然过去有吃狗肉的习惯，但是现在观念慢慢改变，有60%的南韩民众都支持狗肉禁令。我们说的禁令呢，就是南韩国会表决说全数通过我们讲的狗肉禁令，从2027年开始禁止吃狗肉。재석210인중찬성208인기권2인으로서개의식용목적의사육도살및유통등종식에관한특별법안대안은가결되었음을선포합니다208票对上0票，南韩国会周二压倒性票数通过最新法案，从此全国禁止宰杀跟销售狗肉。반려동물천만시대입니다대다수국민들이개식용에반대하고있습니다终于能够一洗吃狗肉不良形象，多年推动废除狗肉文化的团体在国会外高声庆祝。이겼습니다완전한종식을이루기위해서우리는앞으로해결해야될과제가많습니다禁令将会在3年的过渡期之后于2027年正式生效，违反的话最高可处3年以下有期徒刑以及3000万韩元罚款，大约70万台币。禁吃狗肉能在国会获得朝野跨党派一致的支持，主要还是名义上的支持。Me and my other younger generation believe that it's unethical for people to eat or kill dogs for any usage.
저는 비율로 봤을 때도 앉으시고 금지하고 이제 이렇게 추세가 되는 것이 훨씬 더 바람직하다고 생각합니다. 吃狗肉在南韩是一项传统，甚至相信可以去除夏天的暑气。但随着毛小孩已经成为现代家庭的重要成员，南韩越来越少人吃狗肉。在2022年的民调里面，甚至有六成四的民众反对吃狗肉。 강아지를 같이 키우면서 사실 가족이거든요. 저희 거의 셋째라고 생각하고 키우고 있거든요. 그래서 절대 식용으로는 말도 안 되고. 目前南韩全国大约有1500间养狗场，还有1600间卖狗肉的餐厅。由于国会删除法案条文中公正补偿的相关字眼，尽管还是会协助狗肉相关产业的业者在三年内结束营业或者转型辅导，但是国家应该怎么补贴、怎么拨款，在国会里恐怕还有得吵。TVBS报道。 法国总统马克宏他的政府有没有机会带来新气象呢？因为他任命了新的总理，是被很多人都认为是政治金童的爱塔尔，年纪非常轻，只有34岁，也成了法国史上最年轻的总理。 Cela a été dit ces dernières heures, j'ai pu le lire ou l'entendre. 外貌秀气斯文，笑容腼腆，他是法国的新任总理艾塔尔，年仅34岁，曾担任教育部长，他即将成为法国有史以来最年轻的总理。 Je pense que de toute manière, c'est lui qui décide de tout, Emmanuel Macron. Donc évidemment, après, il prend Gabriel Attal, il est idéal parce qu'il est jeune, il est complètement dédié à son président, donc idéalement, il rentre bien dans le cadre. 这位法国史上最年轻总理，不少民众都乐见其成。专家认为，因为他过去在媒体跟议会展现优秀的沟通能力，新冠疫情期间担任政府发言人，被誉为新一代的政治金童，也是第一位公开出柜的总理。 Was the education minister until very recently, and he did very well in that position. 艾塔尔的上任是因为法国前总理博纳去年推动退休改革法案，以及史上最严格的移民法，引爆全国罢工跟大规模示威，任期争议不断，最终在8号向马克宏提出辞呈。 Macron tried to pass very divisive reforms last year. The first one was the pension reform that triggered weeks of violent protests. 马克宏希望摆脱这些政治危机，尝试任用新人上阵，希望能为政府带来新气象，迎接6月重要的欧洲议会大选。TVBS报道。今天两国记者们要带来看的是越南哦，越南现在积极的想要发展电动车，尤其有越南特斯拉之称的这个厂商哦，希望可以从国外。 反攻回到了东南亚市场，彭博社就说了，VinFast计划在今年的要在印度的南部建电池厂，甚至他们希望可以特别着眼在东南亚市场，也要打造越南国产的电动车，这是他们非常关键的目标。不过，为什么我们说它从国外回到了东南亚地区呢？主要是在2023年的时候，其实这家公司就在美国借壳上市，在初级的时候，股价飙得非常高。 甚至还有人形容说，这是一只妖股啊！不过，其实，在这一次的这个公司当中哦，其实在21个月，他们花了这么长的时间来填海造厂，尤其他们也设立了越南第一条的电动车自制产线，在2023年的时候，希望可以全面的转型做纯的电动车。但是，它的母公司也是非常大有来头，就才。 这个集团当中，他们其实也在大商场里头设置了展售间，特别锁定的是大城市里头的中产消费者。但是，到底成果好吗？目前看起来，订单还是不如预期哦。尤其在2023年的上半年，交车10000辆，这个产量还是明显偏低的。目标是什么呢？是年产量300000。但是当中还是有些问题，例如说品管没有太好，而且呢，员工也留不住，甚至呢，很多。 越南制造还是这家公司非常看重的任务之一哦，尤其是有60%的零组件是本地产，他们希望说另外把40%也拿下来，等于说全部都是要越南制造，就是希望透过这样的生意来连接他们的国足情感。不过说到电动车哦，过去大家认为说当然这是一个未来的新趋势，但是到底维修成本会不会变成一个大问题呢？我们来看到这则报道。 那他现在目前是已经过保，过保的情形下，他的大电池坏掉了，目前原厂是跟我报价是108万。
对，所以维修起来的话，大概就已经是它目前的产值了。对对。最近 David 电动车即将更换电池，回原厂询问，更换就要破百万元，加上现阶段外厂技术尚未成熟，让电动车维修受到关注。David 表示，电动车在台湾已经有一段时间，过了八年保固之后，车主会面临到的挑战可不少。你要修的话，你也是只能回原厂修，所以它没有什么比较的基础。你回原厂，大部分价格都会比较高一点，因为电动车它是装了一个很大的电池，所以它车大部分都超过两吨，都比较重。那重的车，它对底盘的这个承载就是磨损就会比较大，所以它一些底盘周遭的零件，它的磨损的速度也比一般油车来得快。电动车维修比燃油车贵，专家分析四大原因：一是不回原厂修不了，很多零件技术外厂仍旧不熟悉，原厂价位自然就高；二是零组件比较贵，维修难度也高；第三是维修技师门槛提高，相较于传统燃油车，电动车维修技术更多元；第四是维修时间拉长，电动车组装复杂，技师得多花50%的时间找出车况问题。我觉得电动车的维修这一块的话，未来可能5年到8年之间都还是会很高的，那主要也是因为量的数量的问题。那数量多的东西，那基本上我们在订那些材料的时候，它价格自然会有下降。那台湾尤其是台湾啊，台湾的外厂其实很厉害。那外厂跟原厂的价格，相信大家也都知道，说我们去原厂保养跟外厂保养的那个价格就已经有价差了。电动车在国外技术较成熟，在国内虽然有所进步，但比起燃油车，相关维修技术还要更多时间加强。保险公司调查数据显示，电动车的平均碰撞维修成本约是修理所有汽车平均成本的 1.5 倍，电动车驾驶每个月的保险费平均下来是燃油车车主的 1.43 倍，整体花费以现阶段来看，的确是高于销售已久的燃油车款。一方面是应该要有一个有利于产业发展，一个在国内至少应该也要有一些竞争的一个的情况，那让业者们在产品的这个品质和安全上面能够也能够提升。虽然电动车维修比较贵，但专家也点出，当新技术规模越来越大，成本就逐步降低。知名电动车的维修成本在过去10年来已经减少一半，现阶段虽然比较贵，但随着推行销售时间久，维修成本有望持续下修。电子元件的部分，比如说像一些镜头啊，比如说像一些电子元件面板啊什么的，然后加上它的电动车都会主打科技，像荧幕都是那种触控的，荧幕会漏那个荧幕的那个翼，然后你要换就是换整个，你没办法只是换面板，对，你不像说，你看手机发展到一个程度之后，以前也是换一整个，现在开始可以换面板了嘛，会渐渐比较便宜。如果电动车到后期发展到一个程度，它数量够多的话，它维修成本才会下降。电动车呈选车趋势，维修费用水涨船高，但随着技术层面改良，高高在上的维修天平逐渐出现微妙变化。TVBS 新闻李华来明台北采访报道。不过对很多人来说，其实要开电动车当然还是要经历财务或是这个财力上的一个考验，它本身就是一个门槛。但是以越南人来说，其实现在新兴的富人越来越多了，尤其我们来看他们的综合平均的薪资统计在2023年的状况，月收入来到了700万越南币，换算成台币呢是8860元，其实是往上增加了将近7个百分点，而且呢增加了45.9万的越南盾。但是其实以这样的状况来说，其实很多的劳工阶级、工人阶级的薪水也都是逐渐的往上涨，甚至呢很多的富人阶级也更舍得花，把这些钱投资在奢侈品的市场上。过去我们都会说，中国大陆其实本身是整个全球奢侈品市场推动的重要力量，但是未来越南有没有可能取而代之呢？根据市场研究的单位，他们发现说2023年的奢侈品牌的经销商来说，总收入来说就来到了25兆的越南盾，来到了新台币3189亿，利润来说的话就有48亿的新台币，上涨了270%。当然这个成长幅度是非常惊人的，尤其在2023年。至于呢在2017到2022年的时候，他们的顶级富豪这个阶层也是快速增加，总共有1059个人，净资产就超过了3000万的美元，平均非常年轻，
只有32岁，而且相对来说他们更舍得把这个钱花在奢侈品上面，而且连带也推动了整个奢侈品市场的快速飙升。去年奢侈品市场预估就有$9.57亿，到了2028年，每年增长都会超过3%。所以未来有没有可能取代中国大陆呢？当然，这还需要后续的市场数据来进行观察。但是除了大家舍得买这个所谓的奢侈品之外，越南人似乎也更舍得玩，而且他们也很希望越南本身也变成大家重要的观光市场。我们先来看到2023年呢，很多人到了越南去玩，包括国际的游客就来到1300万人次，也超出了他们原本的设定的目标是800万人，而且国内的游客也非常多，大概1亿多。在2024年，他们希望可以更好把目标调到了2000万人次。不过你或许很好奇，如果越南人出国的话，都会想要去哪里玩呢？如果我们从搜寻量来看，第一名竟然是台湾呢。而且呢，从数据上来看，去年前十个月就有33.2万人来到台湾。再来就是泰国，去年前十月来说就90万的越南人到了泰国去，而且当中有45万的泰国人到了越南去哦。还有，为什么台湾对这个越南来说这么有吸引力呢？另外，主要就是因为价格上涨。是比较高一点，没有促销，还有缺乏竞争力的商品，我们说的是越南的国内市场，所以很多民众就把目光转到海外去。再来，我们来看到，其实现在又出现了中国大陆的境外借选招待旅游过去。被移送到地检署复讯，一群人满是无奈，因为人数众多，只能等了又等。选前检警大动作，各地都传出有里长或民众接受招待附录旅游。这回是宜兰地检发动调查，因为去年有里长还有农渔会的会员纠团到大陆旅游，6天5夜，团费只需要17000，3团53人，甚至其中还有人紧接着12月2度赴北京，只是说这是旅行团，但领队却不是旅行社的，都是国台办的驻区人员。带我们去常州，然后中间有没有聊到政治的议题？说实在话，以我这5天的行程来讲，我还真没怎么听到。大家都是等于是老朋友聊天问好。尽管遭到传唤的民众强调，这以往都曾去过，并非第一次前往大陆，认为是单纯的旅游，无关政治。不过目前讯后，所有人都被请回。而近来境外势力借选频传，有里长因此遭到声押获准，现在检方更直接起诉。基隆新义区吴姓里长因招揽12名里长到中国大陆接受山东省台办招待，行程当中不仅要求所有人都要支持某特定总统候选人，参会上也频频发表相关言论，遭依反渗透法以及选罢法起诉。案件在9号时已审基隆地院，法官裁定120万元交保，并限制驻居以及出境出海。检警大动作，毕竟选前倒数阶段，选情升温，任何牵动选情的不法行为都会被一一揪出。 TVBS 新闻综合报道。 TVBS 新闻直播回到 YouTube 频道了，提醒您每周一到周五的晚间7点到9点，由新化主播为各位新闻化重点，记得一定要来参加直播。